国际巨星小 S 出席代言的唇彩活动，一身黑色西装，小露酥胸，气势登场。所以你们就知道全华人界当中最红的女明星是谁了吧？我们需要多说什么吗？有别的女明星能够跟 Georgia Morning 合作吗？ No 没有吗？上一刻还这么有气势，但一想到他的男神胡歌，小 S 却差点没落泪。胡歌真的，我不想聊他，我真的，因为我当时其实会接这个节目，就是说你们能够请到他吗？他们就说可以啊，我说好，那我接。结果就现在都已经录了六集了，都还不见人影。可是我觉得我再想下去的话，就感觉我就是你知道不？热脸贴冷屁股。然后其他来宾会想说，你那么爱他，那我们其他人都不重要吗？所以我现在觉得说，尽量就是等他，就是因为他可能看到其他集，他可能看到其他集播出有点吓到吧，因为他好像是比较文艺型的男性。胡歌，你听到 S 姐的呼喊没？快来上节目吧，大家都好想看你们合作啊！而手机游戏宝可梦在台湾刮起旋风，许多艺人都在疯，走在时尚尖端的小 S 可有在玩呢？我今天起来的时候就一直有人跟我讲说宝可梦，我说是哪一位老艺人复出了吗？他们就说你不是叫宝可梦，然后他们就跟我解释了一下，我就说天哪，我绝对不能让我女儿知道这个东西。X 姐也跟上潮流，当场玩看看。啊，然后嘞？丢过去，怎么丢过去？哎，就这样，就这样子。对，中哎。然后嘞？抓到了，抓到了，好了。哦，就这样。不一样。